你看啊，这里是圆弧，圆弧的什么？圆弧相切有没有？好，圆弧相切，是什么？内圆弧的相切。好，那我们再来看这个应用在哪里？比如说，老师举个例子，这个圆，好，再来这里，碰到它拉过来，画一个圆，然后呢，相切点，这个代表什么意思？相当于什么？皮带轮跟皮带轮的滚动接触，对不对？也可以代表什么？齿轮跟齿轮的接触，对不对？是不是这样？齿轮啊，两个齿轮接触啊，也可以用这样来代表，对不对？那如果圆是在里面呢？可以代表什么意思？这是一个环齿轮，这是一个外齿轮。那你说，老师那是长什么样子？好，我们可以很快的，现在网络太方便了，我们可以马上看到。来，各位看看，环齿轮有没有看到？这是环齿轮。我们看看，ring gear。好，同学来看，这就是内齿轮，有没有看到？有没有？圆对外圆的什么内切有没有看到？这就是内齿轮的意思。好，那各位来看一下这个图，外齿轮对外齿轮，外齿轮对内齿轮，这叫什么？这叫做行星齿轮系。以后你们都会遇到这个，现在先会画图就好。而现在会画的图是什么？画它的 pitch 就好了，截线、圆相切这些都好了。慢慢的，机械设计师傅学机械元件。机械元件设计学，机械元件设计的一个计算，这样一步一步走上去哈。所以目前你画图的部分是相当重要的哈。所以同学请务必要特别注意一下哈。那像看这里是我们刚画那个图有没有？再看看这个地方是什么？不知道对不对？这叫剑槽，我们来看一下，马上可以查图。先当做听故事这样子哈。好，同学来看一下这个，你看齿轮要旋转，对不对？中间是不是有个轴？轴要带动齿轮旋转，怎么可能带动？中间一定要有什么？有个键，有个 key，这是一个机械元件。key 呢，有一半在这个轴里面，一半在什么？齿轮里面。那轴转动的时候带动 key，key 带动这个，这就是一个键槽。那以后我们也会画这个东西，也会设计这个东西。好，这个就是一个键槽的部分。好，那同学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图形了，这就是箭头，有没有看到？中间会贯穿一个轴这样子。好，那这个就是我们画图里面相切半径，马上知道。好，那这是什么？圆跟圆的一个切圆弧。好，那所以我们可以，同学我们来画图的时候就可以知道这个。你看，我们画两个圆了哈，来这样画两个圆。这两个圆的相切可以用什么方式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我们来设定一下尺寸好了，不设定尺寸很麻烦。圆，画一个圆，40好了，好，再画一个圆，碰它一下，拉到这边来，好，50的位置，画一个圆，错了，画一个圆，碰它，离50的位置。刚刚那个40太大了，画圆，碰到它这边100的位置，好，然后这边画一个30好了，这样子，你看我们的圆可以怎么样？相切半径，对不对？相切，假设半径是120，可以这样切，对不对？好，再来，相切100，有没有？可以这样子哦，好，可以这样切。好，那我们怎么trim掉？修剪，选择这个右键，修剪，可以这样切，有没有？外切，内切，有没有？这是圆弧而已哦。啊，直线呢？直线，相切。这是什么？外切嘛，对不对？直线，再来呢 ？Shift， 相切 ，Shift，
相切，这是不是内切？好，所以你有很多很多种方法去做这些几何的变化，那这些都是属于我们应用几何的范畴里面。只是现在过去这个画图很麻烦，现在这个画图很方便。好，这个是我们的把手，看一下，这是一个把手，有没有？它是什么？圆弧，圆弧，好，圆弧，这是什么？外切，外切，外切，外切的圆弧。这个图呢，就蛮好玩的，很值得你去画一画。再来就是椭圆，好，这些基本几何有了，就开始画椭圆。椭圆用的地方不多，也不太容易，不太容易设计。再来就是这边叫做摆线跟间开线，那这个老师会在预计在可能在两堂以后，老师会教你们画齿轮，齿轮这个地方会教你们画真正的齿轮，画起来会很好玩哈。这个会特别有个专题会画齿轮，那我们也许预计期末的检定的话，会有一个叫你们画一对齿轮，你们要设计一对齿轮，要画出来这样子。那应该是蛮好玩的，好，所以但是不要担心，这些都是你们现在学的基本的。那我们目前在机械设计里面会用到的齿轮有两种，一个是摆线齿轮，一个是间开线齿轮。那我们来看看它的定义，同学这个要仔细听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来，我们先看间开线齿轮，来，同学来看一下这里，间开线齿轮的意思就是说，你看这一段，也就是说这条线。从这边拉过来，这一点固定哦，这一点固定，这样拉过来，拉过来，好，或者说指这个圆弧第一点拉到这边来，这边拉直，这边圆弧的 A 点，再拉到这边来 ，B 跟3是直线，这边还是维持贴紧的圆弧，这是 B 点 ，C 点 ，D 点 ，E 点 ，F 点。这样拉出来，这个曲线就是什么？就是间开线齿轮的这个齿形，有没有看到？这个齿形，你看这个01到 A 到 B 就相当于是这一段的齿形，有没有看到？如果再继续往上拉了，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就是 E A B C D E F， 就是拉到这里了，相当于这样的一个切线。好，所以这一段就是间开线的齿形，那这边呢是对称的间开线齿形，所以到时候用什么方式 ，mirror 近色就好了。那这个是什么？齿顶圆，就是齿轮的最外径，它是一个圆弧，它是一个圆弧。那这一段是什么？接触点的叫做 pitch circle， 接触点的圆弧。那这一段呢，就是接触的最底下的。只接触到这里而已，那再往下呢，就是要挖空的。挖空是怎么样？让过对方的齿轮，对方还有一个齿轮啊，对方的齿啊，要让过他的，两个齿这样子捏合，慢慢接触这样子。好，那你现在不懂没关系，但知道说哦，间开线齿轮原来是用这种基本的应用几何图形里面出来的。这一段就是啊，有没有看到这一段一个，然后这边呢，对面在一个对称的。然后这边一个圆弧，哦，齿就出来了，有没有看到？另外一个叫做摆线齿轮也是一样，这个是圆弧，这一段，这个圆弧，哎，摆线齿轮就出来了，就在这个地方，这是摆线，有没有看到？摆线齿，然后这是圆弧，接触点在这个地方，接触点这个，接触点就是指谁？就是指这个。这个接触点，就 每个碰到的点啊，相对不是这个啊，相对碰到的点就是这个啊，这是摆线齿轮。所以我们看，这是有个外摆线的齿轮，内摆线的齿轮。好，内摆线齿轮构成什么？我们刚刚讲到什么？内齿轮，外边是构成外齿轮。那这边也是一样，这边是外的间开线齿轮，还有一个内的间开线齿轮。好，那目前呢，一个是摆线齿轮，一个是间开线齿轮，两种为主。那比较精密等级的，就用到螺旋线的齿轮，另外一种齿轮。那角度呢，就会有15度角、14.5度角跟20度角。这个你们在机械设计应该会学到。
但是老师的责任不能在这里不讲，如果这里不讲，然后机械设计那边又讲说你们制图应该有讲过，那两边都不对，你们应该是 14.5 度的跟20度的齿轮会学到，在机械设计会讲到设计的计算的细节，画图这边是我工程图学这边必须要告诉你们，是 14.5 度跟20度。那什么叫 14.5 度？就是说两个齿轮接触，两个齿轮接触，接触的这个中心线接触点它是这个角度，离这里水平这里 14.5 度或是20度，接触点的这个角度法线方向，两个齿接触点的垂直的法线方向，离这个两个齿的中心连线的这个水平线这里是 14.5 度或者是20度。这是在图学里面必须要交代你，告诉你知道这个。到了机械设计里面就会教你怎么去计算这些事情。这是你必须要学到的。但是这些是你在学习过程里面是学的。真正你出社会你要设计的时候是拿已经做好的零件来设计，而不是再去做这些事情。除非你是专业做齿轮这样子。好，这个部分呢我们在后续在讲到齿轮的时候会再很仔细的教大家如何画图。同学先大概有概念就好了，回去可能就忘记了也没关系，下次来再 review 就好了。 好，目前讲到这里有没有问题？再往下，再来就是展开图。展开图，展开图各位知道展开什么？来猜猜看，你们家的水壶，热水壶展开是什么样子？展开什么样子不知道对不对？你看就类似像这个样子，没有，展开就是这个样子，有没有看到？原来是这么复杂的线哦。这是展开，展开以后把它结起来，它是一个立体的弧形，立体的弧形。那目前呢，这些东西以前画是非常非常超级无敌难画，现在呢 ，3D 的软体，你只要做出那个形状，它就可以自动帮你做展开图。好，如果下学期各位很有学机械设计制图，又有努力学习的话，我们就可能谈到钣金件。钣金就是类似像薄片，把它折成什么形状这样。你的水壶其实就是钣金件，薄片展开以后合起来是一个立体的，摸起来很舒服的立体。可是展开是一个很乱七八糟的形状，是一个不是乱七八糟，就是一个很特别的弧形啊、曲线那样的形状。这个软体会自动帮你做。你只要在 3D 里面设计完成以后做展开动作，它就帮你做了。这是展开图。展开图在 2D 的工程图学教学里面，早期的是有 很认真的、很花时间的一段一段介绍，但是现在就比较没有介绍，因为 3D 软体可以帮你很多嘛。尤其是 CAD 的软体这边，我们就做一个小小的带过这样子。那我们可以看得到，以这个东西而言，这个东西长这个样子，一个六角形的展开，它是长这个样子。你可以看到一些展开的形状。好，那这个是应用几何里面所要介绍给大家的。那大家在这一段可以感受到什么？软体帮你做什么事？有没有要很谢谢他？对不对？要不要很谢谢他？要。那你要不要好好学？要，请你好好的学这一段。那我们在画图跟编辑这两段，这两段已经把它介绍到一个段落。同学应该可以开始综合练习了。同学，请你好好的翻翻你的讲义，里面的图形，请你在这两礼拜好好的练习一下，好好的练习一下。好，那老师后半段讲应用几何这一块，讲的比较快，那原因是因为你前面的绘图编辑应该都有一定的程度，那你现在的关键应该是在如何做综合应用。请记得老师讲这句话，如何做综合应用，每一个指令你都懂，可是当图形来的时候你用哪一招要想，你有老虎钳，你有起子，你有剪刀，你有刀子，什么都有，你要用哪一招去处理这件事情你要去想。而且同学要记得，你画的图太少了，你必须要做什么动作，你要以技巧取胜，所以你要必须要深入每一个指令，要很深入的了解他们。那老师讲到这里，接下来呢就是你们要回去好好把这些习题好好练习。好，那我们预计大概两周左右会做一个检定的动作，综合的练习检定。
那同学要记得赶快画图了，好、哦。